啊，风扇虽然很强，但我们的风力发电机更厉害。让我和读二中谢其元、连冠伟、卢佑杰共带来他的专题发表《强风吹拂》。大家好，我们今天报告的主题是强风吹拂。我是读二中连冠伟，我是读二中卢佑杰，我是读二中谢其元。这是我们目录。本次实验分为2次实验，互有2次结论。我们的动机是因为风力竞赛成绩不预期，我们想要借此探讨该用何种风力，以及该用何种扇叶材质、角度、风扇、长度等等为最佳成绩。文献探讨。现在介绍阻力型发电机。阻力型发电机主要是透过风的阻力来运转，而又可以称为动压，与风速3次方以及受风面积成正比。受风面积的形状会影响到阻力的大小。阻力型风力发电机的扇叶有分为凹面跟凸面，凹面是凸面的近似倍，以及能源转换效率最多15%。再来讲到升力型发电机，升力型发电机主要是透过风抬起的力量去运转，而叶片尖端的速度会比下方来得快，反之压力会比下方来得小。根据能量守恒定律，风速平方与压力总和为定值。而升力型发电机运转的原理，起初是因为阻力的影响，再透过升力的原理去旋转，能源转换效率可以高达50%以上。我们的目标是希望能够分析升力型和阻力型何种发电机的发电量比较高，以及去探讨说该用何种扇叶的材质、角度、片数、长度为目标。这是我们阻力型发电机的成品。而本次实验是以转速来推算发电量，而单位是每10秒转动的圈数。由图表可以得知，平均转动圈数为每11秒转动15圈。这是我们升力型发电机的成品。由图表可知，转动圈数平均值为每10秒转动70圈，是阻力型的近5倍。第一结论是我们可以推算出，升力型的发电量会比阻力型的来高。我们推的，可能是因为升力型的发电系数会比阻力型的高。虽然升力型发电机的转取低，但是因为它可以借由风速而提升到最大值。难道阻力型风力发电机毫无用处吗？其实不是如此，因为它体积小、构造简单，可以用在农场以及屋顶等等，且因为它扭力大，可以为内部做换气。接下来我们对升力型风力发电机做进一步。首先是我们的前置作业，这是我们所准备的测量工具。接下来是风机介绍。以及这是我们的齿轮箱，在这里补充一下，我们接下来所做的探究都是以齿箱去做。接着是扇叶规格，我们的扇叶都是以原生雕刻基础的，所以它的误差只会在0.25左右。我们扇叶分为4种，有瓦楞板、巴沙木板、椴木板以及我们的复合板。这是我们的实验设置，我们是将扇叶设置在风洞前30公分处，以确保它的变异。第一个，我们探讨的是不同扇叶角度对于发电量的影响。这是我们的图表，由图表可知，在40度的时候会有最佳的效果，而10度则是最差。整体呈现一个倒 U 曲线。第二个是不同扇叶材质对于发电量的影响。这是4种扇叶材质的重量，以及实验图表。由实验图表可以得知，在10度以及20度的时候，巴沙木的成绩是最佳的，而到了30度却变成了复合型反差。
扇叶数量的实验。首先是统计数据以及图表。从图表可以得知，当扇叶从2片上升到12片时，整体呈现正成长，而在12片时有最大的发电量。最后是扇叶长度实验，这是统计数据以及图表。从图表可以得知，我们将原长30.5公分的扇叶逐渐缩减至12.5公分，整体呈现倒 U 曲线，而在26.5公分，也就是接近风洞半径时，有最大的发电量。那我们将统计数据以及图表进行分析。第一点，扇叶角度过大或过小都会造成阻力的产生或是风力的流失。实验结果后，我们得知在40度时有最大的水平推力，使风机可以达到最大的转速。第二点，扇叶材质。实验结果我们认为与材质的重量并没有明显的相关。随着角度增加 ，TP 板的发电量稳定的成长，复合型板材在角度大时有较佳的表现。第三点，扇叶数量。扇叶数量越多，所代表的就是受风面积增加，反之受风面积则会减少。那从这一点我们可以得知，比起扇叶增加所带来的重量，也就是阻力增加的影响，受风面积的影响更为显著。第四点是扇叶长度，过长的扇叶会有部分的受风面积没有办法使用100%的风力，而其本身的重量也会成为阻力。那过短的扇叶也会造成风力的流失，因此我们认为当扇叶与风洞的半径接近时，有最大的发电量。由以上可以得知我们的第二结论：当扇叶角度设置在40度，材质选用复合型板材，片数使用12片，长度设定在26.5公分时，各有最大的发电量。最后，我们希望可以针对曲面形状的扇叶再进行探讨。第二点，希望可以从经济层面探讨为何市面上多使用3片水平轴的发电机。最后是探讨离岸风力发电。这是我们的资料来源。感谢各位的聆听以及邱德南